国足5-0大胜，规划球员赛后披国旗庆祝，男篮该走国足崛起路。北京时间9月11日，国足传来了好消息，在和马尔代夫的世预赛比赛里，国足以5-0大胜对手，取得一场酣畅淋漓的胜利。5-0大胜，如今的国足让人敬佩，场上球员配合默契，尤其是艾克森和吴磊的前场组合具有很强的冲击力，而中国队在最后时刻打出的三角配合是本场比赛的一大亮点。三大球之中，足球和篮球尤其让球迷关注，国足已经崛起了，那中国男篮呢？从本届世界杯的表现看，周琦和郭艾伦等人似乎都不能担起重任，如果能规划像林书豪等拥有 NBA 实力的球星，那男篮的实力可瞬间提升一个档次。而在近几年里，规划球员已经是常事了，韩国队规划球员罗建儿在世界杯上的表现就让人眼前一亮，